各位家人们呐，过去这将近1个月，我们在洛杉矶的混乱现场，我们在费城的肯辛顿大街实拍，遍地都垃圾啊！我们去了美国东西两岸的边境墙，很有可能是在边境失踪的墨西哥人。我们还去探访了全球科技高地硅谷，史蒂夫·乔布斯的故居。但是很多家人们不知道，大部分我们拍下来的内容都没有来得及放进我们已经发布的视频里，所以今天这条视频带你们看看我们记录的美国的另一面。想警笛了。哦，我看到了，全副武装的这军队。首先啊，很多家人们关心我们是不是天天扛着拍摄用的长枪短炮，忙着躲子弹出生入死呢？这么说吧，其实也不至于。而我们拍摄的除了用了这些相机、云台、无人机，其实更多时候我们拍摄用的是这个。为什么呀？因为你永远不知道什么时候啊会出现惊喜或者是惊吓。完了，在骂他，军队的时候。所以用手机最快。另外，我们去了洛杉矶骚乱和集体抗议的现场，你以为那人家全都是打砸抢、零元购、抗议示威吗？而事实是，也有人过成了美式春游。你看，现场有跳广场舞的，有卖冰棍的，甚至还有乐队演奏的。哎，感觉是有点 Love and Peace 的感觉了啊！就这画风，简直是在庆祝今天不用上班啊！当然了，我们偶尔也会和警察正面对话，不光是在洛杉矶。还有在美墨的边境，怎么回事呢？也许是因为啊，这个地方很少会有游客被无人机航拍，而且我们是几乎贴着隔离墙一路向东在走，于是引起了边防警察的注意。我们真是啊，享受了一把警车开道啊！刚才离这个边境墙太近了，所以说呢，这个公路巡警啊，就直接上来问我们话了，问我们来干嘛的？打人？图啥？那当然了，人家态度还是挺好的，是怕我们呢再往里面开啊太危险，就把我们带回了大路上。另外啊，回到了美国西岸和墨西哥相邻的大城市圣迭戈啊，那就不仅仅只有工作了。圣迭戈这个城市啊，环境特别优美，而且还是美国海军第3舰队的母港。这艘庞然大物中途岛号航母，但是它现在的作用呢是中途岛博物馆。哎，我这种军事迷，顺便就去参观了一下。这就是航母的舰桥的位置，然后在这里往下看，那就是整个甲板一览无余啊，军区起飞了，行动。这个没想到啊，在这个中途岛的这个博物馆上面，居然还能进到这个 F-14美军当年最经典的这个战斗机的之一的这个驾驶舱里面，就是《壮志凌云》里面啊，这个汤姆克鲁斯和他的队友的这架战斗机座舱啊，男人至死是少年。既然是博物馆嘛，那这里面必然有卖大量的这个美国海军的周边啊 ，F-14的拼装版黑鹰啊，但是最有意思的是什么？美国的国之重器的博物馆里面的周边。Made in China。哎呀，站在这些钢铁巨舰的面前，我此起彼伏啊！但同时我在想的是，我们中国的航母最新的那艘目前已经快要完工了。你说什么时候我能够今天站在中国的某一个港口，然后给大家介绍？你看，这是咱们中国的退役航母，现在成为了博物馆。那很多讲人就说：“好家伙啊，你给我们看的那是出生入死啊，合着你们其实也在旅游啊！”哎，这么说吧，其实大部分时间我们真的在工作，而且工作很枯燥，主要是什么呀？改稿，开车，走路，从早到晚都在暴走。你们猜猜我今天走了多少步啊？别小看才3000多步啊，哥们儿，现在才中午的12点半啊，我们这一天的工作才刚刚开始没多久，估计今天有2万步打底。而在路上呢，不是在开车，就是在补觉，要么就是在写稿子、改稿子，而且时时为了能保证跟国内办公室的联系啊，坐飞机都得挑有 WiFi 能上网的。而且在这个过程当中啊，有一说一啊，直板手机屏幕不够大，但 iPad 呢，有时候进出又不太方便。你也知道，在美国嘛，那这个新款的折叠屏手机 vivo X Fold 5真的是帮了我们不少忙。在乔布斯故居附近拿着这个折叠屏手机，然后再看这个文档，一种在巨人身边批阅奏折的感觉。而且这个 vivo X Fold 5的原子工作台啊，可以支持5个应用同时运行在前台。我可以一边修改脚本，一边呢搜集资料，同时还可以问问 AI。另外还时不时呢在飞书啊、微信上面呢跟同事对接，也不用担心啊因为切出应用而中断，或者是被杀后台了。所以从这个角度来讲啊，一台手机可以多任务处理，这个效率啊，甚至在很多时候堪比电脑。而且啊，毕竟我们是在外面拍摄，所以啊 vivo X Fold 5的超轻薄好携带，展开比护照还薄，而同时呢续航又很持久，哎，这个就很对我们胃口。那当然了，各位家人们能看到我们出的片子，还得感谢咱们在国内办公室的那些制作团队。一般节奏是我们前方拍完，内容就会传到后方团队开始剪辑，而且因为时差的关系，通常是我们睡了，他们开工；我们醒了，他们还在开工，连轴转，24小时接力，人歇电脑不歇。另外有时候他们扛不住睡了，而我们需要临时调取电脑上的一些文件，但中间隔着一个太平洋，哎，也不用慌，掏出 X Fold 5可以直捅 Mac 本地硬盘，快准狠可以拿到自己想要的文件。当然了，这前提是这电脑得是在开机状态。而我们后方办公室呢，常备能量饮料、行军床，墙上有4个时区的时钟。而等他们剪辑完片子之后，这事儿还没完呢。为什么？我们前方还得审片呢，还得修改啊。vivo X Fold 5还可以跟 Mac 电脑互联当拓展器。所以这一圈看下来，是不是觉得我们这当博主的也没那么容易啊？那最后啊，感谢各位家人们对我们很多视频的支持。当然还有个问题要问各位啊，就是下个地方你们还想让我去哪儿啊？评论区里面可以说一说啊。